大家好，我是夏萌，今天给大家分享到美食。今天用一颗圆白菜给大家分享一个非常好吃的家常小炒。清洗干净的圆白菜从中间一切两半，取出包菜的根部，圆白菜的根部也可以留下做泡菜用。把圆白菜顶刀切成条，切制圆白菜时不要把圆白菜顶刀切成细丝，如果把圆白菜切成细丝，炒出来口感不脆。把切好的圆白菜放进马兜里备用。下面给大家介绍一下炒制圆白菜的辅料，这是打好的鸡蛋四个，然后用筷子把鸡蛋打成蛋液，再洗干净的红小米辣五个，把红小米辣顶刀切圈，如果有的朋友不喜欢吃辣，可以不放红小米辣。去皮清洗干净的大葱白一节，把大葱白一切四瓣，顶刀切成大葱花。所有食材准备完毕，下面给大家详细解说制作。起锅烧热，锅中加入少许的植物油，这一步要炒制鸡蛋。炒制鸡蛋时锅要热，油温要高一些，如果油温过低，炒制鸡蛋时鸡蛋容易粘锅底，而且炒出来的鸡蛋也特别的碎。把鸡蛋快速的炒熟，炒成大块，倒出备用。锅中再次加入少许的植物油，下入圆白菜，大火爆炒。采用大火爆炒出来的圆白菜不易出水，下入小米辣和圆白菜一块爆炒，让圆白菜快速的融合小米辣的鲜辣味儿。烹入少许的生抽酱油，激发出酱油的香味儿。下入少许的精盐和鸡粉，增加底味儿。把调味料快速的和圆白菜翻炒均匀，下入炒好的鸡蛋，继续采用大火快速的爆炒，把鸡蛋和锅中的圆白菜翻炒均匀即可出锅装盘。这是一道非常好吃的下饭菜，圆白菜的口感也非常的清脆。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观看。